你知道人刚死后要去干什么吗？你知道为鬼以后最需要的是什么吗？人已死，活着的人做什么最能帮上忙，你知道吗？今天说一说鬼在阴间最需要什么。地藏经，读过地藏经的都知道，诸司辩论业果说的是人刚死的时候要去诸司辩论业果。地藏经云，77日内如痴如聋，或在诸司辩论业果，审定之后具业受生，未测之间千万愁苦，何况堕于诸恶趣等。意思是说77就是49天，在中国因为佛法的关系，人死后在77、49天之内会请僧请道为亡者超度念经。地藏经中讲明白了，说在77、49天内，就像一个什么都不知道的人，也听不见什么声音。地狱有阎罗王，阎罗王不是一个，有10个，每一个阎君下又分有5个司，各有仙官禁杀、水官禁道、铁官禁淫、土官禁两舌、天官禁酒这5种官。这5司管人一生所造的罪业，犯了哪一种罪业，就到那里受审问。审问就是到那儿辩论，审定之后，根据他所造的业去受果报。在还没有知道之前，他会很忧虑很担心，因为不知将来自己是去做牛做马、做猪做羊，还是堕落到地狱、恶鬼、畜生道都不知道。地藏经里说的是49天，但是那是在古代人少，现在人口增加，可能不止49天也不一定。所以这个人在阴间最后是一个什么情况？49天后差不多才能定性，就是诸司辩论完业果了，都已经定完了，他已经有具体的去向了，包括他在阴间是不是自由身，他在哪层地府哪层地狱待着，这个全部是已经确定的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再来问，我们就可以查他的一些结果了。阳间人需要做什么？在这49天内，阳间的人应该干些什么呢？第一件事情，烧一些衣服；第二件事情，紧急烧一些钱，2000个金元宝就差不多了，因为他也没有固定的地方，也没有地方去存钱，这些钱只能在他身上，所以不要给他烧太多。他有这个钱，他去打点一些官差，打点一些关卡，很多事情就会好办。有些东西少写，写轻一点是可以的。虽然天地之间是没有什么可以作假的，但是在判的时候，往左一点，往右一点，这个性质可就完全不一样。所以死后的前3天之内，赶紧去把钱财给烧了，让他在那边有打点的钱财。烧元宝的时候，不要以为这个人会亲自过来拿，基本上出不来也回不来，所以一定要带信封，因为他自己来不了。要是没有信封，邮差没办法把钱送给他，那这钱不一定最后到哪去了。头3天烧纸，还没有坟，还没来得及下葬，那骨灰盒放在哪，遗体在哪，送的地址就写哪。如果已经下葬了，那就具体写那个公墓或者坟墓地址就行了。头七的时候他可以回来，但其他期回不回来不好说。头七的处理，这个按照当地习俗弄就行了，各个地方有不同的说法和规矩。阴间最需要什么？到了阴间以后，在阴间的生活跟现实生活中是一模一样的，有地方住，有东西吃，还需要花钱买东西，买关系。所以在阳间的人需要定期烧纸钱给他们，这样他们就能有钱生活了。当然，吃的、喝的、用的可能和阳间稍有不同，但是一定需要钱来购买东西是一定的，这也就是逢年过节等亲人祭祀祖先的原因。那么你可能好奇了，我们烧了钱，烧了物品，阴间真的能收到吗？先说这些钱是怎么送到死者手上。其实在阴间是有专门做这项工作的人，负责的官差把这些烧过的纸带到阴间的银行，然后有鬼制作成阴间流通的纸钱。有通阴的人见过，用一个类似老式做名片那种机器一压，周边的边角纷纷脱落，中间的就是钱了。但是也有能看见鬼的人说过，清明节等节日在十字路口烧纸时，并未见过阴差，但每个火堆旁边都有无关的鬼围观，估计是要抢这些钱。那么为什么没看见过收钱的阴差呢？估计烧纸不规范。其实烧纸的时候要写一张表文，表文上需要写上详细的地址，地址最好是坟地、墓地的地址，
这样才能顺利到达亲人手中。可以理解为送快递要写清楚，收件人是一样的。另外烧的时候烧几张散纸，念叨一下求过路的差官，把钱带到。这几张纸可以理解为邮费或者跑腿费。至于阳间那种印刷几十亿的大票，倒没什么大用。阴间通用的是那种黄色的草纸，金元宝、银元宝。在阴间元宝很好用，所以各位一定要记住多烧元宝。据说东北管辖内2个元宝可以买5个馒头，15个元宝可买1只鸡。每当祭祀我们烧纸、烧衣服、烧汽车等等，其实最好用的是元宝。另外那种面额超大的冥币不要烧了，根本流通不了。你觉得你在蛛丝辩论叶果时会去哪个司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愿你我都能多做善事，多积阴德，死后不去那恐怖黑暗的轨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